我永远不能再进来日本。以我现在来讲，我的薪水大概是光履历哦，我大概应该有投了大概110或是120几个吧。在来之前，你还能再多做一些什么？从哪个部分呢？我是台湾桃园出生，二十七岁，是个老师。现在在大阪。其实呢，这个问题呢，真的是我相信住在国外的朋友，每个人都一定被大家问过，就是，为什么要来日本？不是去其他的国家，为什么来日本？就是我们的答案都蛮统一的，就是我没什么特别理由，其实就是一个脑充，就是来去国外住看看啊。以前那种很爱看动漫啊，学一点日文啊，来去日本住看看啊，大概都是原因。所以我也没什么原因，就是一个刚好被女朋友甩，然后就是自己有小学一点日文啊，脑充一下啊，来去日本还住一下啊，就来了，就这样。挫折最挫折的就是那时候语校毕业，然后要找工作。那时候因为来日本还没有满一年，就是个非常的菜，没有日文相关的背景，然后再加上自己的大学也不是什么很厉害的科系毕业的，也不是什么跟产业很相关的科系毕业的，说那时候想找个可能老师啊，或是说，可能什么海外的业务什么之类的啊，相关的工作。重点就是大学是一个农业毕业的，对，就是那时候的技能呢，就是赶来要进产的，对吧？只会种田的，然后就是真的很难找。然后到底具体多难找呢？就是那时候是用各种网站啊，然后或是手机的 APP 去投履历，光履历哦，我大概应该有投了大概110或是120几间吧，面试就面了大概20间，然后最后才终于有一间有找到我，有要用我这样，那个是很痛苦的一段时光，非常的碰壁。对，最不适应的就是要搭电车啊，搭电车真的是有够挤的，真的是一个是很挤啊，然后另外一个是你没办法自己去控制那个上下班时间。如果住台北的朋友搞不好可以了解，可是我的话呢，就是平常就是在桃园长大的，再加上大学在屏东，然后后来出社会工作之后在新竹，不是什么交通很便利的地方，反正就是不是摩托车啦，然后骑摩托车15分钟到不了的地方都很远。来日本之后呢，就是你动不动就是要搭电车，然后电车可能要转哪一条线，要转什么地方，每天早上都会起床要起很大早，这样就是来到日本比较不适应的一个地方吧。最喜欢哦，应该就是我只能说大阪的人啊，是真的是蛮像台湾人，就很有人情味，然后再者就是食物很好吃啊。再来呢，就是这又回到了那个为什么要来日本这个问题了，就是回顾的初衷，就是能够用日文去跟日本人交流这件事情本身，我就觉得可以让我有非常的有成就，也很开心。不管是日本人或是说其他国家人都好，就是你只要身在国外，你能够用当地的语言，然后能去跟其他任何国家人做文化的交流，我就觉得是一件非常非常开心的事情。然后你也可以学到很多东西，再加上你也可以遇到很多不同的人，这真的是我觉得算是人生的一个很大一笔的收获，会觉得你的人生会更加的充实。要看你来的目的是什么啦，我当然也有认识很多人是以零基础的这个背景下过来的，我认识的绝大多数的人都在语校认识的，有一些是真的是连那个五十音 IUAO 都还不会然后就来。那你当然是要选一个你觉得当然是好的语言学校，然后你进去之后也当然认真学。再者我觉得不管是零基础还是有基础，去投入到那一个环境，能够跟当地人沟通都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，所以你有基础也要把自己当成零基础然后过来日本，我觉得这才是最好的心态归零。对，你自己就会就好像一个婴儿到了一个新世界，你会慢慢的去适应各种环境。来日本你就一定不会碰到一些问题，一定会碰到，不过就是正因为会碰到那些问题，你才会越来越适应日本的生活。所以零基础也是很推荐你，如果你喜欢日本的话，一定要想办法去跟人家交流，不管是超商啊什么的也好。像我本身啊，如果你是已经会有一些基本的词汇或是文法的，我非常推荐的一个做法就是说，不管遇到任何事情，你都可以去假想去模拟那个状况。因为像有没有看那个刃牙那个假想训练那样，就是那样，你就是要做假想训练。比方说，我现在突然想吃洋芋片，然后你就说啊，好想去买洋芋片哦。如果这个时候我去便利商店买洋芋片哦，我跟店员的对话大概会是怎样？哦，你就在心里模拟一次。
长期累积下来这个习惯之后呢，你就会去模拟各种状况的对话之后呢，你就会慢慢的可以去融入这个环境，然后慢慢的可以去跟各种人做对话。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训练。当然，学习语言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每个人有每个人不一样的方法，你要去找一个你最适合的方法。我自己本身很喜欢听跟模仿，所以就是多听多模仿，你就会学会日文这样子。台湾比呢，这个是真的是天差地远啊。以大阪这边的价格来说的话，一开始你如果是过来语校的话，大概大家租的房子大概都会落在我最便宜最便宜最便宜，我已经是租到最便宜的40000块日币一个月，大概台币要接近10000块这样子，就是很小很小一个房间，大概就是你大概可能7-8平那边，好像听起来跟台湾差不多，可是你想7-8平里面，它要挤浴室，然后重点，日本人的浴室里面一定有浴缸，然后加上厕所，再加上他们一定要有灶卡，就是一定要有琉璃台，然后进来才是你的房间。你想一下，这个房间就被区割成很非常非常多块，所以住起来你就会觉得非常非常非常的窄。然后这样子的条件下，要大概台币要10000块，这是最便宜的状况。那我现在带的房租大概是54000，这个也是极度便宜的状况下，如果一般来讲的话，大概是6万到8万块一个月不等，一个月54000日币，大概是12000那边吧，12000前后。然后我已经是比较便宜的 case。押房有，可是我之前问过大阪这边的算是不动产吧。其实大阪这边呢，你要住押房跟住 share house 跟单人房不会差到太多价格，所以你宁愿以一样差不多的价格，然后你去租一个套房会比较好。可是还是很贵，这样子，反正就是都是很贵，都是很贵。你要去找一个你自己喜欢的这样子啦，不然的话，最好的方法就是你跟人家有男女朋友的话，你就跟人家合租。我身边很多朋友的 case 大概都是男女生住一起啊，然后就是房租可以砍半这样子。即便砍半，你看一下，7万块左右的租金的话，你砍半也是35000，35000也是台币也是要7000-8000那边哦。刁难的情况我自己是没有遇到了，不过有一些他就很明确的会直接讲说我们这边不给外国人住，对，他如果不租外国人，他会直接说我这边不租外国人。那如果是你外国人要租房子的话，来在日本这边租房子的话，其实蛮麻烦的。一来你要自己去找那个不动产嘛，然后这个叫保证会社，就是保险公司联络。这个保险公司干嘛用的？就是防止你跑走的意思啦。你每个月可能会，你每年可能要缴一点点的保险，就是给保证公司的钱。那有这个保证公司的认证之后呢，那个房东那边才会认可说，哦，这个人可以 ，OK， 我会让你住。签完一大堆里里扣扣的约之后呢，你还要自己去签水，那个啊水的话，大部分会付了电、瓦斯，然后甚至大多数网络也要自己签，所以你要自己去联络业者来请他们签这些有的没的。然后再加上一般来说家具是不会付的，再加上家具的钱，所以那个初期费用通常是高到很吓人。我同事也是之前的同学啦，也是在这边工作了大概快一年之后，就是跟男朋友说要搬个家，结果搬了一次家，哦，这一年存的大概一半左右都直接喷掉。日本有时候还会可能前面还要缴个什么礼金啊什么之类的。我觉得如果是以租房来讲的话啦，台湾真的是方便太多了，就是一卡那个行李箱你就直接进去了。以我现在来讲，我的薪水大概是24万多日币，然后拿到手上，因为要扣什么什么保险啊，要扣什么健保之类的，拿到手上的大概是20万左右。这里面我能存到的大概是够7万块了不起。原本我刚开始来的时候可以存到大概接近10万，最近因为又多了很多事情要做，所以就花了不少钱，所以一个月大概是存到6-7万左右吧。然后这些钱都拿来干嘛呢？一个吃饭。交通费，然后其实吃饭这方面可以省啊。如果是自己做菜的人，因为我自己是不太做菜，一来是因为是工作比较晚，到比较晚，然后二来是因为一个人住，所以食材那些什么的不太好准备。不然他们其实以日本人的习惯上来讲，他们是都会自己煮菜，那煮菜这方面大概就会省比较多。我的话大概现在的话一餐大概是600块到700块日币这个区间吧，大概就是超市买一些打折的便当。我一天吃两餐，我就是早上睡，然后到中午，因为我们的教室都是在那个 shopping mall 里面比较多，我会直接去 shopping mall 里面吃麦当劳，直接点最便宜的套餐，大概500多块日币。然后晚餐的话，我直接买超市的看有打折的便当，或是说有配菜什么的，我就直接买。大概晚餐大概是700块左右吧，所以一天加起来的话，可能
1200日币，然后再加上好了吃一些小零食或者饮料什么之类的，一天可能大概1300-1400日币左右。是自己煮的话，这个数字完全是可以砍半，我觉得没问题。再来是其他的开销，因为我这个人对怎么说呢，我这个人比较没有什么购物欲啊，所以我买衣服那些什么的都买的比较少。那其他的开销就开销在刚刚讲的一个交通费，然后再一个是看自己有兴趣的东西啊，像我本身自己在学韩文，然后我一个礼拜又去打一次的拳击，所以那些也都是开销。对，那些拳击加韩文，我大概一个月也是开差不多要15000日币左右，1000多块，3000多块，光拳击就要接近10000块。台湾可能更贵哦。我已经算是找业界算是比较便宜的，如果是女生的话会更便宜。对，我有女生朋友，他们是我像我现在是一个礼拜去一次，一个礼拜一堂，然后一个月是9900日币。我的女生朋友他们那一张一个拳击馆，他们是只收女生，只有女生能进，就是 for only lady。然后他们是好像7000-8000块一个月吧。然后重点来了，他们是任何时候都可以去，这个叫做开业后代，就是去到爽的意思。所以他们就是可能工作完就去，工作上班完就去，每天打，然后还7000-8000就很便宜。所以蛮建议女生去打个拳击或是去健身房，都便宜蛮多的。孤独哦，就是网络上就是找一些骗子消遣。孤独的时候是蛮多的啦，就是怎么说，找事给自己做啊，不要让自己孤独啊。开销的部分还少了一个东西讲，开销的部分最近还有一笔开销叫做这个交流会。我现在只要下班如果有团的话，我都会去可能交流会、语言交换啊，或者什么东西的，主要讲中文或是英文比较多啦。那日文的偶尔也会有，然后去一次交流会大概就是可能500-1000不等。对，然后这个排解寂寞，就算这个交流会算是其中一个方法，多交一些朋友，让你自己不要那么无聊。可能是仰赖 APP 的力量啊，或是打游戏啊，怎么办呢？就只能这样啊。我自己是有用日本的交友软体啦，所以就是也是有稍微再认识一下，就是不要让自己太无聊这样子。如果是我想要来的人的话呢，我这边可能会有一点那个啦。会有一点在泼冷水，可是我觉得就是第一点，你必须对这个国家，就是你必须对日本这个国家是真的很有兴趣，或是真的很有爱。要如果不是这样子的话，蛮多人会打退堂鼓的。就是以我认识的人，学校念完直接回台湾的不在少数。因为我必须平常跟你讲，这边的生活确实是没有这么容易，跟台湾比起来确实是没那么轻松。不过我就是对这个国家是真心有爱的，去尝试去 try， 就是不要怕，生命一定有它的出口。像我这个农研系毕业的，他妈从来没有想过能在日本当英文老师，这么奇葩的这个状况。对，就是生命会找到它的出口，所以就来就试试看，你一定会能够找到你可以干的事情。要怎么样预防这个不会在这边遇到这么挫折，就是说你在台湾的时候必须先想好你来了之后要干嘛，来之前先去取得这个相关的一些技能什么之类的，你来会更轻松。像是我如果原本想当老师，我现在就在想，如果我能够在台湾先考个什么教师证，或者说一个教师资格，或者说甚至去念一个英文系的硕班，或者说什么去上个什么在职专班都好，反正就是你想要做的事情，来这边就职的时候会轻松很多。可是你就是要多准备，多备几条路给自己。我这个有一点在打枪我刚刚自己讲的事情，我刚刚说的脑冲就来，就是确实是脑冲，我确实是就是一个念头冲动就想来了。可是就是在你想来我决定要去了，在来之前你还能再多做一些什么，就是在这段期间你能够再多做些什么。我觉得就是在来之前去多思考，这个是我当初没有思考到这么多。那我觉得我来之后如果那个时候可以多想一点，我那时候刚要来的时候刚好碰到疫情，所以我算是语校在学的话是1年半，那我前面半年是在台湾上语言，在上那个线上课了。其实那时候有蛮多人就是有在考虑放弃这件事情，就是因为也熬了，像我只有半年已经算运气好了，有些人甚至1年1年半都在等，然后等不到那个日本开国，所以很多人就是觉得好像等下去没有尽头，有些人就直接先放弃了，就可能先去找其他工作再撑一下。那我算是运气好了，我算是蹲了半年，然后想说正开始在犹豫说到底是不是要开的时候，他就开了，就是人生不一样的体验，去开开眼界，我觉得可以，真的是很推荐，就是不论是日本也好，其他国家也好，各个国家去开开眼界。我来这边也是遇到了很多国家人，你会觉得会有非常多的不同的文化冲击跟这个思想的碰撞，你可以成长很多很多这样子。所以是旅行也好，或者说留学也好，或者说在那边工作看看也好，趁年轻，真的是多做。第一个
如果你的家人是很支持你的，跟家人谈谈。对，我没有拿家人，我是拿自己的钱出来那个留学跟来日本生活的。不过就是怎么说呢，我这个跟家人谈谈，不是跟你说去寻求他们的金元上的资助，寻求他们知识上的协助，寻求他们的意见。毕竟你的爸爸妈妈，你的长辈们活你这么久，他们是可以给出一些很精确的意见的。我觉得跟家人谈或是跟长辈谈是一个还不错的选择。那如果很不幸的就是你家人是很反对你去在日本生活的，我觉得大多数人都是反对，但是不行就来回来台湾。那我觉得这个时候呢，去跟一些已经住在日本的前辈谈谈。前阵子才有一个学弟来找我谈，这些前辈们因为他们住在日本比较久了，他可以剖析你现在的状况是真的是在日本已经不行了，还是说在日本还是可以继续再拼看看。我以我的角度来说啦，我觉得如果你是真心有心想要待在日本的话，真的不会找不到工作。我是说大阪哦，大阪。如果你是真心想留在大阪的，我觉得不会说到找不到工作，因为以大阪的环境来说，非常缺外国人才。不过外国人才还是有它一定的市场在，所以如果你不挑行业的话，一定有它的工作在，就是你想不想做而已。这时候你就要做评估了，就是说我是为了可以待在日本，为了喜欢这个国家，我可以去挑选一些我不是很喜欢的工作做，还是说我觉得你可以暂缓？我觉得暂缓这个很重要。离开日本不代表说我永远不能再进来日本，你可以先回去台湾，让自己想一下、沉淀一下，或者说你去取得你的技术之后，你再回来日本，我觉得这都没问题。像我的话，我也不是一开始就是老师，我必须说我在台湾的时候已经有先教了1年半，所以我算是有经验。那我在日本的时候依旧是找不到，所以我来这边的第一份工作其实是找了一个海外业务，所以主要的工作就是接下海外的客人跟日本的客人这样子。那在那边你可以练习到很多敬语什么之类的，就是你即便它不是你真正想做的工作，先找一个试试看，你可以学到很多东西，像是日本的职场文化，像是敬语这些东西，你可以先去磨练，把自己磨练有一点技能之后再去找会很好找。像是我刚刚说我第一间投100多间公司，我第二个工作我只投了2间，2间都上，而且是以非常快的速度通知我说，哎，你要不要来上班的那种。为什么我第一间会投这么久呢？第一个没有满1年，大家怕嘛，怕你可能会突然回去啊，或者说什么签证上有什么问题。第二个就是签证，很多公司他不会想就是发签证给你。那等到你找了第一份工作，有了这个签证之后，你第二份开始要做更新的时候呢，那就会简单很多。那这个时候就会比较有公司愿意收你。一开始找工作呢，就是两种选择，一个如果真找不到的话，两种选择，一个先充实自己，先去取得一些技能。我是蛮推荐这个，如果你的经济能力或是时间下状况下允许的话，然后再加上你如果抗压性够强，因为我自己本身是扛不太住说没有工作的压力，不是说我家里没有钱，是我自己的怎么说呢，这个心里会觉得过不去，觉得这个这把年纪还没有在工作，所以我自己当时是没有再继续去取得一些，没有继续再去进修啦。那如果是时间跟这个金钱允许下的这个同伴们，我是蛮建议再去进修。如果你真的找不到工作，那你如果想从事一些比较高技术的这个专业的工作的话，再去进修是个好的选择。第二个就是像我刚刚说的，先去一间，总之先做看看，去体验一下日本的职场文化。对啦，勇敢追梦啦，勇敢追梦，就是不要畏惧，都去试看看，会有无限的可能。你会发现很多你从来没有想象过的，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当老师，真的是从在种田拿着锄头人可以去当老师。对，都去试看看，记得追踪易德，按赞开启小铃铛。当然有什么，如果有住在日本或是想来日本的同伴，对，有想要问什么东西，下面留言，我可以给一些建议这样子。好，拜拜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